是 Faces Beauty Facts Angel， 近期特别注重眼妆，不如大胆尝试一下混合不同的颜色，一起化翻个梦幻独角兽妆啦！首先用 MAC 妆前喷雾打一打底，令个妆更贴服持久。独角兽眼妆我会用 MAC 12色眼影盘，先用银色在眼窝、下眼线位置扫开，之后用蓝色印落上下眼中间，再加紫色在两边扫开变梦幻渐变色，再用 Bobbi Brown 灰啡色眉笔勾画立体眉形，仲持久防水添。独角兽妆当然要加埋粉红色啦，我用 NARS Orgasm X 胭脂组合的浅粉红色，轻轻扫在颧骨位，再用粉红色上下扫，好似印个心形咁。珠光色就用在鼻梁、眼下、下巴位增加光泽，然后用 Faces 限定色 Dior 唇膏画翻个可爱甜美的冰冰唇妆，最后加埋闪粉就完成啦！一于捉紧夏天的尾巴，画翻个充满颜色的彩妆啦！